好，我们这个蓝牙音响，它如果是说我们要把这个灯光变成闪动型的，那我们这个是播放的时候，我们是长按2秒钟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把音乐。直觉会给我指引，我是爱上你，别问什么原因，一眼就能够认出你。好，我们这个是连接的音频线跟电脑，我们同时也可以用手机连接蓝牙使用。我们这个音响它后面还有一个是内存卡，还有数据线充电的，还有一个是 UBS 接口。我们开关是在这里，这是开关，这里也有音量加减，好，暂停，还有灯光变换颜色，好。